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兜兜。随着萧炎炼制的3枚辅助丹药入体，他体内残留的大部分玄丹药力顿时松动，越来越多的雄魂斗气融入萧炎的身体中。他刚突破到6星斗圣的气息逐渐凝实，甚至再度缓慢攀涨。一眨眼就到了11天后，萧炎缓缓睁开双眼，脸上涌现一抹满足的笑意。如今他的实力已经到了6星斗圣中期的地步，1枚9品玄丹让他足足暴涨了将近1星的等级。可惜到了现在这个层次，身体对于丹药已经相当敏感，下次想要再得到这种效果，除非服用更高级的9品金丹。轩儿推开房门，笑着恭喜萧炎实力再度有所精进。他告诉萧炎，炎族和雷族的人已经抵达古族，古元请他也过去一趟。远古8族中最强的便是古族和魂族，他们之后便当属炎族和雷族的实力强劲。这2族的血脉之力多年来都未曾出现过枯竭之状，因此族中也是人才济济，所以魂族才会先挑药族、石族、灵族这3个软柿子捏。轩儿带着萧炎悄悄溜进大殿后，指着左位上身着赤红袍服的中年男子说，那是炎族的族长炎晋。炎晋看上去不过40左右，他的2道眉毛和双眼皆呈赤红色，尤其是他的双眼看上去如同镶嵌了2颗火焰宝石一般，双眼扫视之间，空气都有着升温的感觉。在萧炎的灵魂感知中，炎晋就如同一团平和的火焰一般。奇怪的是，他从炎晋的体内感受到了一种有些熟悉的味道。轩儿笑着说，炎晋对于火焰的掌控可谓是登峰造极。古元说他的体内有2种异火，分别是异火榜第7的9幽金族火和第17的火山石焰。这2种异火融合出的新异火，威力虽然比不上萧炎的金莲妖火，但也能够和熏儿的金地焚天炎相抗衡。萧炎之所以能够融合各种异火，是因为他的功法奇妙，而炎晋则完全是靠着对火焰的掌控，生生的将2种火焰相融。这还是萧炎第一次见到有人能够不依靠焚诀融合异火，即便是他只靠自己的能力，也很难将2种异火强行融合。不过他也很清楚，融合2种异火应该已经是炎晋的极限了。坐在右位上的则是雷族的族长雷银，他和炎晋一样都是8星斗圣的强者。雷银看起来宛如一尊铁塔，皮肤黝黑，给人的视觉冲击极强。轩儿说雷银极为好战，据说当年他曾和萧玄交过手，不过都失败了。他们2人躲在角落里交谈时，鬼鬼祟祟的古华从外面溜了进来。古华冲着萧炎2人尴尬地笑了笑，而后愁眉苦脸地说自己是来搬救兵的。雷族的人一来古族就出言挑衅黑眼军的人跟他们交手，黑眼军被人挑起火气，但又不争气，被雷族的人打得落花流水。古华知道雷族好战，但手下被打，他们不得不出面将那些家伙撵了回去。轩儿白了他一眼，雷族毕竟是客人，难道他们还想追上去打不成？古华的脸色有些郁闷，雷族那些人被撵后又找了救兵，把他和古行、古妖都给打败了，甚至就连黑眼军的大都统古青阳都被打败了。打败古青阳的是雷族数百年来最耀眼的天才雷动，据说雷族已经准备将他培养成下一任族长。当年雷族曾来古族向熏儿提过亲，不过后来因为一些事暂时放下了。萧炎一愣，没想到这竟然是个抢他老婆未遂的家伙。古华说这里毕竟是他们的主场，不好这么让人下面子。他搓着手问熏儿要不要出手一下，熏儿瞥了他一眼，他对这种毫无意义的争斗没有兴趣。古华目光直接转向萧炎，想让萧炎这个妹夫出手给黑眼军争个脸。他说黑眼军的兄弟众多，等萧炎2人大婚时，他们一定给办得红红火火的。被古华热切地盯着，萧炎心头有些特殊的感觉。这些年他一直跟那些老妖怪打交道，都快忘了自己的年纪正是锋芒毕露、盛气凌人的阶段。此时的演练场上围满了黑压压的人群，黑眼军的战士们正眼带怒意看向场中雷族的人。雷云笑嘻嘻地说，原来黑眼军并没有传闻中那么强嘛，先前古青阳都输给了他们族中的雷动，看来雷族的年轻一辈要比古族更强上一些。
雷动让他别再油嘴滑舌，最后还抱歉地说雷云素来心直口快。一名黑眼军的统领忍不住说，他们这一辈最强的是薰儿小姐，真想挑战，他们就找薰儿小姐试试。雷动眼中闪过些许莫名的味道，他早就听闻过薰儿，这次他来古族，倒是必须要和他见上一见。雷云嘿嘿一笑，据说当年雷动差点和薰儿喜结良缘，正好如今他们的族长也在，可以让他再提下这个事。以雷动现在的成就，配谁配不上？黑眼军的几位统领被雷云的话激起火气，古真让雷云小心祸从口出，雷云却完全不放在心上。这时萧炎三人出现在演练场的高台上，雷云见到薰儿倾国倾城之色，忍不住开口嘴胡薰儿和雷动的关系。他的话还没说完，就被一脸凝重盯着萧炎的雷动拦下。听到萧炎的名字，雷云脸色一变，小声嘀咕着说，萧炎比他们还狂，说不定打败魂灭生都是有意传的。虽说雷云的声音很低，但在场的人全都听见了。萧炎拦住一脸冷意的薰儿，上前一步，据说几位在此比武助兴，不知能否让在下也参一脚热闹。听到雷云说萧炎并非古族之人，古清扬说萧炎是薰儿的准夫婿，说起来也算是古族的人。雷动眉头一皱，眼中闪过丝丝黑色雷弧，既然萧炎兄弟有这个兴趣，那便请吧。望着雷动身体上那熟悉的黑魔雷，萧炎也明白了为何他能够击败古清扬等人，可惜这些对他无用。萧炎的目光在那数十位雷族人身上扫过，时间不多了，不如一起出手，如何？雷族的人脸色不太好看，这还是他们第一次被人如此轻视。萧炎对于先前雷云调笑薰儿的话心中有些不满，而对付这种人只需要将他们打到闭嘴即可。雷动眉头紧锁，他曾经听族长说过，如今斗气大陆年轻一辈中的顶尖者当属萧族萧炎。他本性是战，为了修炼能够受尽万雷噬身之苦，所以雷动打从心底深处不愿承认自己连一个败落种族之人都比不上。他缓缓吐出一口气，说着恭敬不如从命。雷云等人脸色一沉，脚步朝前一踏，他们10个人的气息飙升到巅峰。这些人中除了雷云是高级半圣以外，其他9人都是9星斗尊强者。他们10个将萧炎包围住，10道足有100丈庞大的雷柱暴涌，化为怒吼的雷龙。雷云他们一出手便是自己最强的招式雷龙杀，10条咆哮的雷龙狠狠地撞在下方萧炎的身体上。萧炎直直地站在那里，没有任何要躲避的样子。等灰尘散去，他浑身上下没有一点受创的模样。全场鸦雀无声，萧炎只轻轻一笑，看向雷动，笑着说，请。雷动手掌一握，黑色雷电在他掌心中凝聚成一柄黑色长枪，带着黑色雷弧的枪不断舞动，处处指向萧炎周身的要害。枪尖上一丝极为暗沉的黑色雷弧若隐若现，这些雷弧就算是3星斗圣沾染上，也会被戳出一个血洞。古行惊骇地发现，3星斗圣后期的雷动竟然沾不了萧炎的身。外人能够看清的局面，身为主角的雷动自然也有所察觉。他几乎是越打越心惊，因为他所有的攻势都会被萧炎悄然吞噬。雷动眼中闪过一抹狠色，他一咬舌尖，一口带着黑色雷弧的鲜血落在枪尖上。他施展的魔雷陨闪电般刺向萧炎的喉咙。众人只觉得眼中黑光一闪，一道轻响在场中响起。只见雷动的枪尖在距离萧炎半寸时被拦下，雷动猛地一掌击打在枪柄上，黑色雷电自枪尖暴涌，瞬间冲上了萧炎的手臂。不等他有所欣喜，黑色闪电便像被什么东西吞噬了一般。吞噬掉黑魔雷后，萧炎手掌一抓，雷动手中的长枪直接爆开。随后他朝前一踏，轻飘飘的一掌随意地落在了雷动的胸前。眼看雷动被打得狼狈倒飞，萧炎淡淡一笑，承让了。短短数分钟，雷动数十人就轻易落败在萧炎手中。黑眼军的战士顿时狂呼了起来。狼狈落地的雷动一咬牙，刚想再出手时，场中突遭变故。好啦，今天的视频多多就讲到这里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